很多朋友问过我茶叶到底该怎么保存，有一个统一的标准，就是所有的茶叶都要保存在干燥和阴凉的地方，不要经受阳光的直射。分3种情况：绿茶和清香型乌龙茶，还有轻发酵的黄小茶、黄芽茶，需要放在冰箱里冷藏，而且还要注意密封的问题，因为茶叶具有吸附性，注意一定要密封才能放在冰箱里。前段时间我去安溪的时候，他那个刚装修的酒店走廊里面放的就是一排一排的茶叶的背篓，就在那边备茶，然后一边吸附新装修的味道，一边还能散发出茶叶的香气，不愧是安溪茶都，真的很懂茶叶该怎么利用。第2种情况呢，就是红茶和经过烘焙的乌龙茶是不需要放冰箱的。红茶是全发酵茶，所以它放在外面你不用担心什么氧化的问题。一般情况下放2到3年的红茶都是能保持它原本的滋味的。经过烘焙的乌龙茶呢，浓香型铁观音或者武夷岩茶，因为它的火候足够高，我们可以说这个茶它熟了，所以就不需要放在冰箱里面。第3种情况呢，就是白茶和黑茶、黄大茶，这样可以经过陈化还好喝的茶，就称之为老茶嘛，是不需要放冰箱的。老白茶就是1年茶3年药7年保，熟普茶饼也有放好多年的，大家应该也清楚。我之前收到过朋友送给我的黄大茶的茶砖，压成一块砖的紧压黄大茶，是广东大叶青做的。白茶、黑茶、黄大茶这些可以经过陈化的茶，放久了以后它变成老茶，还别有一番风味。下播。